最近，重庆一位大姐带着爱犬去逛超市，结果呀，小狗竟然被超市的猫给抓伤了，伤势很严重哈。大姐很伤心，现在呢，她找上门来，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向超市索赔了。为财为人打个哪怕才那个，熬去多赔就猛啊妈妈，我还不是心痛，我的个人人都不是，都把这肉了就是那狗儿子，牙家人我激动。哎，大姐怎么哭成这样了呀？猫狗相争，这不是常有的事儿吗？更何况，一般情况下，狗狗是不吃亏的呀。不是那个猫儿吧？不是那个猫儿，说累了，猫累啊，是这个猫儿，不是。这位伤心的大姐姓战，事发当天，战女士带着自己的爱犬来到一家超市买菜，接着她的狗就跟超市的猫打了起来，结果狗不仅被猫咬伤，而且被咬伤后还失踪了。找不到爱犬的战女士伤心不已，上门来维权了。我已经熬了那么多伤口，我一抓这个，我为肚子咳嗽这个狗日我俩做坏了。呀，我们说不坏了。老公走起来说啷个？他说该正啊，说了2次，你是不是说了2次？一个大男人一啷个要说该正啊？有豪华人内心嘛，也都说个，哎呀，老人嘛狗那个畜生，大家嘛也都说一句，豪华嘛我心软了。现在战女士是愤怒并伤心着，狗狗失踪了，这意味着什么呢？那就相当于半个儿子没了，那可是战女士一把屎一把尿，好不容易给拉扯大的呀。本身我都是经个流浪狗来喂起的，为现在为财为人打狗哪怕才那个，熬去多赔就猛啊妈妈，我还不是心痛，我的个人人都不是，都把这肉了就是那狗儿子，牙家人我激动，慢慢说，慢慢说。一看当老板，我们农民都该欺负吧。看着这桩猫狗引发的大案，民警也只能晓之以理，动之以情。你狗儿跟你一起买肉，狗儿跟着进去，你要你狗儿往给肉挑去跑了，你还不是或者说给他拿东西我说话的嘛，我说话你都不要闹了嘛，对吧？你不要狗儿跟着一路进去哈，这动物它也不懂事。我说的进去哈，大家跟我跟老板说了，对，大家都莫去太计较，因为是第一次进的狗儿，我讲他给那个我搞一个经验就是给哈，让他们对我。虽然民警苦口婆心磨破嘴皮调解半天，但是对于只让超市老板赔偿2瓶水的结果，战女士表示不能接受。于是超市老板表示，在2瓶水的基础上，他们愿意再额外赔偿50块钱。如果说我拿50块钱，人家就为啥不过2次，我也愿意拿50块钱，都算了。还没拿到我赔偿。你觉得50块行不行？人家就好像支付给你。我都马上拿给你，50块，我要水吧是那阵子抽干的。拿瓶水了嘛呀？拿50块钱拿瓶水了，没了呀。快，我也想喝水了呀。